好，可以开始了吗？还是萨瓦迪卡，平安，观平众朋友安。食饱未？真欢喜吼，大家都回来吃。咱今仔日继续搁请到节目书哦，所以我们今天还是用华语哈。那我们上一次说到这个小叮当女侠，今天怎么变成拼命三娘呢？那个精彩的故事一定要看到后面，大家可以看一下我们今天来哪里。我后面已经在圣诞节了哈，这个是去年哇，很多人这个在台湾是吗，牧师？这个在泰国。哦，在泰国哦，泰国我们办的千人圣诞节圣诞布道会，对，挺难得在我们这样泰国已经办了7年了。非常多人哈。那牧师后面这个是在台湾，在台湾我后面台湾就是泼水节，然后台湾也给泰国人来过新年，是他们的泰国新年，所以他们真的拿着泰国国旗。那这些人都信了耶稣，所以就为耶稣而游走，游行，非常特别哈。泰国人在他们过年的时候泼水节在台湾游行哈。那这个牧师应该是牧师我知道牧师没有结婚然后也没有生过小孩对吗？对。为什么我们会说她变成三娘然后为什么有多胞胎？等一下要解释清楚哦，为什么这是哪里跑出来的多胞胎，而且还在遍布各国，台湾、泰国、缅甸、辽国，对不对？那请观众朋友一定要看到最后，然后一定要看到看到后面哈，不要走开哦，不要转台。好，那我们就把时间交给牧师。好的，各位观众、听众，大家好，我们又来到了所谓的小叮当女侠型的一个泰国游中，来帮助我们。那前期如果你还记得的话，那因为我有机会到山上大概6次7次，每次看到他们接生的孩子，上次不知道有没有说明他们怎么接生因为山上没有医生，也没有护士，也没有医院，所以他们是用竹子有竹片，然后剥下来，用竹片来割脐带，所以这样子的话，有时候会我们叫做破伤风所以有时候孩子活了7天或8天，所以他们就觉得孩子的寿命很短，所以那时候我去帮他们处理，都是处理小孩子的，好像一个死亡，就是死了就用席子包起来就丢到后面的山上，所以那时候心里就在想说，这些孩子就这样死了生命真的是非常的没有价值。那这样想的时候呢，就想说，那以后我来，这孩子都不在，那要跟谁传福音呢？我们要传承嘛。结果里面就有个声音说，那你去学接生啊。我说怎么可能我是学新闻的并没有去过，也没有这些医学常识，怎么可能呢？后来还是达成愿望，因为来过我们在永泰村的医生护士，他们刚好就在台湾的屏东基督教医院，所以呢院长很高兴我去学了最后呢也通过他的一些测试，然后我很忐忑的心就带着他给我的我们叫做毕业礼物2把夹子，1把剪刀，就是夹那个脐带的2边，然后中间剪脐带的。好，我就很忐忑的上了山。上了山以后呢，那天刚好是礼拜天，所以我们之前的一对王氏夫妇呢，他们先在那边，那他们就说，弟兄姐妹不要怕，我们的石老师呢学了接生。我一听学，心里就有点心虚因为既没碰过刀，也不了解情况，只不过是看了半年，所以我就去跟师母说，师母，我不是学，我是看。他就说不要紧，看跟学差不多所以我心里就有点狐疑，就开始有点害怕，所以头就低下来，一低下来看到前面2/3的妇女都怀孕了这下子我打了一个冷战，我觉得谁的肚子倒霉呢？就是碰到我这个又是草包，又不是蒙古大夫，也反正什么都不是，我就开始害怕。对，所以但是上帝很幽默，他给人的信心呢，就慢慢就让你知道说，
小叮当也可以慢慢的来变成一个大叮当，来做该做的事情。好，你看到听说靠着这一句话，对，你看他说靠着那加给我力量的，凡事都能做。哎，人家说接生都要用刀子啦、技术啦，怎么靠着经文呢？我下面就要讲这样的一个故事，让你了解。好，刚刚说了宣教士，你看上一集说了要取名字、岁数，还要建立民行、万事通。你看连接生都要，因为宣教士是创建生命，不会让生命轻易而死掉。所以我记得印象很深刻，其实要从第一个，因为我在山上总共世界生4个，那第一个呢是很奇特，因为我说过我们山上的很多少数民族，他们用他们的语言，但是宣教士我们就一个人，如果学了他们所有的语言，我们根本整个年纪、整个时间都不够的。所以呢，我们就跟他们商量说，哎，可不可以你们来学我们的中文？哦，他们很高兴所以我就固定来教他们中文。所以有一次刚好还没下课的时候，有一个学生就来说：“老师，快点，快点啊！”第一组你还记得？我说第一组就是这个华人汉人组哈，他快点，有人要生了。我就说：“哎，你刚刚不叫我？”他说：“老师在教课，不好意思。”哎，是因为这样子，好，他就带我去了。带我去以后，果然孩子出来了，那脐带没有剪那我呢？你还印象深刻吗？我怕的是怕难产，不怕接生，因为根本不知道头出来、脚出来、肩膀出来，这是我不能够控制的，因为山上也没有足够的设备，也没有足够的交通工具，你所有都在跟死亡在竞争，抢这个孩子。好，所以那一次呢，我看到孩子出来，我就很开心，因为我知道他完好无缺，我就开始帮他剪脐带为他祷告，然后给他取名字然后那天我心里就说：“主啊，感谢你，哈利路亚，赞美你。”旁边的孩子就觉得说：“哎，这个老师怎么接生那么快乐？”他们不知道我心中的害怕，我怕难产，所以我里面就有一个祷告，我说：“上帝啊，我们就这样的合作哦，以后呢，我到的时候孩子就出来了，我们好好合作。”好，我心里很开心我想上帝一定听了我祷告，好，所以我想说不怕了我就那天就很快乐的就唱着歌就回去了。哎，第二次没有几个礼拜，清晨5点钟，那我们这些做传道人的清晨起来就是要敬拜神咯，所以我们几个老师就一起在那边点了一枚油灯，因为山上没有电，我们就来看圣经。嘿，没有看完多久，就有一个人来叫老师快点，他说第三组就是阿卡族有人要生了这样子。后来我就想说，上帝啊，我们说好的我们要合作，我到的时候孩子要出来，你知道我怕难产。结果呢我就心里想，我就说你没看到老师在读圣经，就意思说让他等我我就其实要等上帝的时间。结果那个师母就说等什么等，救人要紧。哎呀，我就好难过，因为没时间等，我就站起来就跟那个人说好，那你等我去拿器具我就到我的房间，我的房间就是一个这个竹爬的房子，然后泥土地，我其实很小，就一张床，桌子都没有，然后我就绕了好几圈，那个外面的人说老师快点，他的水要流了哎，我一听我怎么办？这次好像不能够找任何借口了。所以呢，我就想到说，哎，我在屏东基督教医院实习的时候，哎，手要先消毒我说糟糕，刘大夫没有给我消毒水，我怎么消毒呢？哇，那个情急之下，我看到痱子粉，我说主啊，奉你的名消毒，就痱子粉撒到手上，哎，就去了然后去了以后，他要看到那是一个阿卡的妇人，如果大家有想象力，他们是木梁木梁，然后有十字很长的十字。那一般他是拿床单跟毛巾，然后打结以后挂在那个木梁上面拉着，然后这个要生的孩子呢，后面就棉被枕头全部给他撑的，让他可以拉出来那拉出来所以我看到我都吓死了吓了以后，然后他们就说不要怕，老师来了。他说耶稣老师来了。其实他本来进去的时候，哎呦痛啊这样子他说耶稣老师来，就叫老师啊老师啊。我一看叫老师，我就更害怕，
我说不要叫老师，叫耶稣。他就哦，耶稣耶稣。我就心里我就想人真是在避讳当中，叫他叫什么也可以哈。那我们学的就是要用4字来开口，但是少数民族他从来没有被人家碰过。他老师不好意思，我就从来没人碰过我下体。我说那我也不好意思这样哈，就等，那就等吧，就等，从清晨5点，然后等到听到我的肚子开始叫了因为已经到9点了，我看到阵痛时间是蛮近，但是他出不来，我就跟他说你用力啊，像窝屎一样上大号结果呢，他就还没出来的时候，然后他们一听老师肚子饿，有点不好意思，因为5点到9点，3个多钟头了。他说老师这样子好了，你要不要先去吃早饭，等他出来的时候我再叫你。我说对，等他出来的时候再叫我。我一丢就跑说这明明是我跟上帝祷告，就一回去就要吃饭，还没吃一口，老师别吃了，出来了。好，我就怎么一口都还没吃完。去了以后发现这个接生的这个生的妇人呢，她已经走到外面。那你知道山上呢，它没有厕所，是在房子里面的，是外面。一方面它是架在一个猪棚上面，下面是养猪，所以人的粪便下去就喂猪这是比较便利。所以呢，我跟他讲说他要用力，他靠自己。没想到他是走到一半，他就已经第一个出来了。出来就蹲在那边蹲那边，那个头夹在2个脚的中间。我一看糟糕，赶快叫他握住他的2个膝盖，不能够再往下压，因为一压孩子会压头脑会压坏，所以就控制他。控制以后，因为出来了嘛，还是很高兴，因为不是难产，所以就开始把他接下来以后就交给如果你看到下一张接生的那个图，这个旁边这个背小孩子的这当时台湾呢就有帮助太北山上的人，然后给他们一些接生的训练，医疗的尝试，所以我知道他受过训练。所以我第一个出来以后，我就说知道他叫阿香，我说阿香，你去帮这个孩子洗澡这样子。好，我说我要来处理那个胎盘，所以他就拿去了。拿去以后，那因为那是9点多，小孩子很多嘛，我就叫姐妹的人妈妈们把小孩赶远一点，不要让他们看到我们就姐妹会就拉着手，就牵着手，叫围个圆圈，然后拿他们山上那个布叫笼基，叫帕童，然后再放到地上。我就要帮那个妇女把那个胎盘，就是放小孩子那个，他们叫包衣然后把他等他出来，但是怎么左等右等都没出来没出来。旁边这些姐妹们就问我，老师怎么办？我心里就想说，我怎么知道怎么办？我又不是接生的人但是我是耶稣老师我一定要装镇静我说不要怕，我来看看。我就开始摸他的肚子，越摸发现他肚子很硬。很硬的时候，我说糟糕，怎么回事还有一个对，我就随便讲，因为根本没有产检，也不知道，我也没经验。我说恐怕还有一个。结果他们一听完就跑了，就剩下旁边一个华人。原来阿卡族的人不能生双胞胎，我是知道，但是之前呢，那个时候我完全记不得。以前我们短期来宣教的时候，他们就说阿卡族认为双胞胎呢是不好的，对族人带来是不良的。因为他说一个胎儿一个胃，怎么2个呢？这2个2个都要处死。所以他们以前就是拿那个炭火，烧红了炭火放在刚刚出生的婴孩的舌头下面，给他活活烫死。要不然就是挖2个洞活埋，他不是选一个2个都弄死。哇，那个生的那孩子，对，那个生的孩子呢，他是阿卡，他一听还有一个，其实我也不知道有没有一个，他就反过来抓着我的手，老师这个给你这个给你。我说老师猜的，老师也不知道有没有一个因为他一抓我就很难动然后旁边都没人，就剩下一个华族的一个姐妹。我说这样子好了，我看到的双胞胎是剖腹，那要拿刀子的这样子好。我说你先握好因为我们知道那个胎盘那个夹子嘛夹住它。我说你要抓好，你不抓好它弹出去呢，就噎到妈妈的喉咙，妈妈会死的他一听他说好，那我要进去他厨房去找刀子，
我一看厨房，糟糕，镰刀、菜刀，每个刀都拿下来试，怎么可能切呢？我就切我自己都觉得有点困难。对，后来外面那个姐妹就说：“老师别找了，它的水流出来了。”我们知道小孩子靠那个羊水，如果羊水慢慢没有的话，孩子就是生出来他也变成脑死哈。所以我就赶快就不去做什么了，就赶快过来就抓着他，然后怎么办呢？那这下子真的搞不清楚哈。然后这时候因为这个怀孕的这个姐妹呢，她是一个信耶稣的，所以我就说：“老师为你祷告好吗？”她说：“好。”她点头以后，她好完了，我是吓死了，什么祷告词都没有，空白，一片空白。那旁边那个姐妹就说：“亲爱的耶稣。”我就跟她亲爱的耶稣，哎，然后她又讲一句，她说：“老师，你不是带我们祷告，怎么我带你祷告哈？”后来我就开始不知道怎么办，哎，突然就刚刚那个经文哈，腓立比书4章13节，我靠着那加给我力量的，凡事都能做，非常清楚的出来。但是我也很理性，我说主啊，这个经文不能接生，换一个哈。我就开始把我能够读的圣经从创世纪看到想到出埃及，哎，接生的妇人还没到，孩子就出来了。我说不对呀，这也不能接生。但是后来我就顺服了，因为这个经文太清楚了。我说主啊，这个经文呢，我也讲过道，我也叫人家背过，我自己也背过。哦，那但什么意思呢？这怎么接？你好不好告诉我1、2、3、4这样子哈？哎，圣灵就会来解释那个经文，很奇妙啊！所以朋友们，你有机会读神的话语，圣灵会帮助你了解。所以以后他就里面有一句话说：“你靠我多少，就可以产生多大的能力。”我说：“哎，对呀，我从来都没有这样想过哦。”然后他说：“经文呢，不是要去念的，是要去用的。”哎，这个经文就帮助我说：“好，我要来用它。”所以以后呢，我就跟那个姐妹说：“姐妹呀，我记得她的名叫米都哈。”我说：“米都，我们来祷告哈。”祷告，然后那时候我心里面就觉得，哎，水出来了。我说：“上帝啊，我只给你2分钟的时间啊。”我也不知道怎么定的哈，就是那种感动，因为那个水这样出来，我说2分钟，所以我也不祷告了，就开始看表。那真的快要到1分59、2分的时候，里面那个头出来了。里面头出来呢，我之前是很紧张，就一直流汗呐，这样子哈。现在真的出来，哇，我感动的流泪哈。然后那个姐妹呢很害怕，老师这个给你，这给你，我就一直安慰她说，没有人可以处理你的孩子，我在，我保护他啊，这样子不要担心。我真的后来成为她的奶妈哈，就是买奶粉的妈啊，然后买奶粉就喂养他。好，那以后就2个出来，我就赶快想到圣经上的一对姐妹花，叫玛利亚跟马大。我说好了，老大叫马大。老二呢，因为我要单名嘛，叫玛丽啊，叫马大玛丽这样子，他就很开心。然后，但是问题接下来麻烦了，因为他们在阿卡族，他的确有他的文化习俗，不因为他信了耶稣，他会忘记那个习俗。所谓双胞胎带来不吉祥的，给他民族人带来不吉祥的教育，所以我们也需要有智慧来处理。因为我们看到他的家的门前一堆口水啊，就是他的族人来，根本不去看他，然后把口水就吐在门口，就说啊，就是你怎么把这个不吉祥的东西留给我们族人这样子。后来为了这个，我们就也老师讨论，就把它搬到第5组拉胡族就没有这个习俗，所以有时候我们需要有点智慧来帮助他们理解他们。所以今天你看到这2个孩子，你看他们都我在40年是40了，那他们都已经结婚了哈，所以他妈妈一直把我当做他的救命之恩。所以你看到，对，一个经文可以接生呢，这是不容易的。可是那一天呢，我接完的时候，我并没有很快乐哈，我好像得了一个忧郁症。为什么呢？因为对一个宣教士来讲，我们就是来传福音，来造就人，来帮助别人。那你知道山上没有电哈，我就拿了小板凳，就对着天上的星星啊，宇宙光，也没有电灯嘛，然后很亮。然后我说主啊，你不是要我来做宣教士吗？
但是好像越来越像接生婆。然后我一想到还有20几个怀孕，哇，我就大声的痛哭啊，因为想到那个有点害怕，因为不知道哪个难产哈，我就害怕到说人会死在我手上。所以他哭完一段时间以后，圣灵就有一个声音安慰，他说：孩子啊，不要难过，你呢如何在人的身上接生双胞胎，我呢要在人的身上也让你接生属灵的双胞胎。其实那时候我不是很懂哈，你看40多年前也没手机没什么，但是我就接受了上帝这个微小的声音，因为安慰了我，所以我就擦擦眼泪，拿起椅子就到房间里面开始写信啊，没有手机嘛，写信就给我的教会弟兄姐妹，我说好了，请你们把接生学啦、剖腹学买一些寄给我，我现在接受事实了，我要好好的读一读，来帮助他们。那这就是我看到，你看一个经文哈，但是这样就结束吗？没有，我以为就结束了哈，我就想说我要赶快下山，要不然呢，还继续有这么多人的怀孕啊。大概后来我就是因为要下去学泰文，所以呢，我在学之前我就告诉他们说，好了，老师下山学泰文。那学完回来呢，已经过了差不多1年多哈，那山上已经马路铺了，那他们农场也开始有第一辆车。然后那时候我就很开心，因为我们的教会是一个隔壁的一个李太太，她没有信耶稣，但是她很乐意把她的地给教会用，所以我就去看她，我就告诉她李太太，我要准备下山了哈。然后这个李太太说哦，好好，看到李太太怀孕，肚子很大，她人很瘦她说老师你不用担心哈，我车子已经订好了这次不会麻烦你了。这样我说是啊是啊，我这次来也没有想要接生这样的哈。但是没想到下午3点多的时候，他帮他洗衣服是我们教会姐妹，老师快点来，快点来哈！我说快点去干嘛？他说去接生哦。我说不是啊，他已经订了车子啊，车子赶快去医院这样子哈，不是找我。我说是啊，车子来了，但是他说轮胎爆了。他说爆的时候，我的心就说主啊，这什么回事哈？那我说有备胎可以换，帮你。他老师我们没有备胎。哇，这下子要救命啊！所以我就抓到旁边那个学过那个接生另外一个孩子，我要拉他走。他跪下了求老师，你千万不要让我去接生，我很害怕。后来我说我也害怕，那你陪我。我们就2个壮胆去了。哇，那个李太太肚子很大很圆，人很瘦，她几乎都晕了哈。那因为她是汉人，所以我可以用4指，但是一般如果大家有概念哈，4个指头就可以转动胎儿可以下来。但那次我的5个指头进去打转，在羊水里面打转，根本出不来。看到那个头，但是出不来。我说难道又双胞胎？这次比较不会那么害怕了，因为已经有一次经验，但是还是有点疑惑，说到底怎么回事？那后来这个我就因为他要昏，我就一直打他，我说你不能昏，你要帮我哈，你昏的话等下还死在里面。所以他也很强作镇静。后来我也想了一个很馊主意哈，因为更没学过，人就会用自我的意识哈，我就告诉那个洗衣服的姐妹，你在他后面抱着他，然后你前面推，我后面接哈，我想接球一样，他后面这样子拉，但没想到肚子很大，所以他一推的时候呢，胎儿没动，但是羊水出来了。他一推的时候，我说不行不行，不要推了，那个羊水出来，孩子会死在里面，因为看到那个头是下不来。后来以后我说糟糕了，怎么办呢？然后他就说，因为这个李太太呢没有信耶稣，她也反对她的孩子来上主日学，因为就靠近我们教会旁边嘛，所以她的孩子叫李二，所以每次她上主日叫李二回来，那我们也就说你赶快回家哈。所以那次呢，我没办法，我就告诉李太太，我现在没有别的方法，唯一的方法就为你祷告，好吗？她气很虚，她说好的好的，老师你用什么方法？以后这孩子出来，给他终身上主日学。原来他以为我为了主日学，然后让他好像就不好好帮他接生。我跟他说不是的，不是的。我说这个孩子呢不重要，你的生命耶稣看为宝贵。他听了就很开心。所以那次呢很感恩，我就抓他手为他祷告，求主彰显神迹。
那真的祷告完，那个孩子是冲出来的，就整个肛哦，门都裂了哈。肛门裂，哇，我叫那个洗衣服姐妹用布给他，因为都没有麻醉，没有麻醉药，只能死死的压，让他出血，然后不要昏，然后用酒给他闻这样子。然后我就想要看那孩子到底多重，因为他们家是商店嘛，他有一个台座的一个磅秤哦，是，啊，所以我就抱着孩子一放上去，稍微轻轻放一下，哇，你知道吗？4.9公斤，我哇，倒退了好几步，我说难怪很厉害，出不来，很大的对，巨婴啊，所巨婴以我就说主啊，真的是巨对呀，婴，就是吓是死了。所以这个李太太呢，一直把我当她救命恩人，的，她也遵守她给我的诺言，她真的让她孩子上主日学，感谢主，今天的是孩子也成为传道人。所以你看，上帝非常的公义哈，公平。所以你看到一个经文接生了双胞胎，但嗯，是上帝给我更大的恩典，借着祷告生下了一个巨婴，后面哇，才可能会有叫拼命三娘的多胞胎，因为上帝对，借着这个大的神迹，让我看到他还记得刚刚我快患了忧郁症的时候，上帝有个声音说：“你如何是，在人的身上所生的双胞胎巨婴，嗯，我要在属灵的事上也让你生双胞胎跟巨婴。”可能哇，今天时间不够了，真的要是对，下次从才能这里告诉你开始，多胞胎有哪一些。好，哇，把时真的间交给主持人，不好意思，可能精彩时间超哦，过了。很好，很棒。光这个生产，没有人可以这样子哈。要是我，应该是吓昏了，赶快逃逃，赶快逃跑哈。我当时也吓昏了，牧师还但是为了可以坚救人，救对，所人还以是需要，观众朋友，如果呢，你是不是有遇到什么样的困难？你觉得好像没有办法过去的，自己都快忧郁症了哈，就觉得哎，我还是不要看这个困难比较好的，要来学习牧师哦。他说什嗯么？靠着上帝，对不对？靠着一个经文，嗯，靠着上帝加给我给他的力力量，量，凡事都能，是。每一件事哦，都可以哈，就是上帝要你完成的事情，一定会帮助你完成哈。那欢迎你还没是，有认识我们上帝的，来到附近的教会去，然后可以来认识我们的上帝哈，来读圣经，然后跟我们的附近教会的牧者、牧师或者是基督徒的朋友多聊一聊哦，不要放弃任何的希望哦哈。那我们今天非常感谢牧师哈来跟我们讲这么精彩的接生的故事，这个应该没有人，前无古人，没有人这么，现是啊，在应该不可以这样子的哈，就是很少人这样，现在已经路通了，然后都有交通，对对对，我们尽现在量是有专业的人，我们一定让专业的人来做，是，现在已经很少人这么勇敢了哈。但是其实我们知嗯，道，世界很多地方哈，还是很需要这样子的助产士，对不对？就是的，是很是的，需要的下乡去哈，那里都没有嗯医生哈，医疗状况也非常不好哈。好，嗯嗯，那邀请你给自己按个赞，然后好的，下礼拜一的晚在哪里上呢，按赞？在我们的 Facebook 或者在我们啊，的 YouTube 观看的呢，都可以按赞哦。那下礼拜好的，一好，礼拜一 A 啊，台湾8:10，泰国7:10，欧洲2:10，好，再一拜起来拜，讲故事哦。嗯，谢谢牧师，平安，好的，有嗯。晚安。